结构说明活动的组合背雷架平台，其特征在于包括背雷横架、纵向连接梁、斜向连接梁面板，其中多个背雷横架沿前后方向等距布置多根纵向连接梁，从上侧和下侧将多个背雷横架连接成一整体；斜向连接梁从左侧和右侧将多个背雷横架连接成一整体，供吊机行走的面板固定并覆盖在多个背雷横架的上端。作为优点，每个背雷横架均采用双排单层的结构形式。双排单层是指背雷横架采用两组背雷片前后平行组成，两组背雷片位于同一层上。作为优点，纵向连接梁为工字钢，每根纵向连接梁均沿着前后方向延伸，各纵向连接梁相互平行设置，多根纵向连接梁分成上下两层排列，分别从上侧和下侧将多个背雷横架连接。纵向连接梁和背雷横架之间通过 U 型卡连接。作为优点，斜向连接梁为槽钢。作为优点，面板为密铺槽钢面板。作为优点，面板上端的左右两侧均设有护栏，防止操作工坠落。作为一种优点，钢平台搭设在河道中，多个活动的组合背雷架平台沿着前后方向依次放置在钢平台的上端，贯连成吊机行走的平台。活动的组合背雷架平台的数量是3到5个。施工步骤：步骤1，钢平台基础处理。吊机先架设在河岸上，往河岸中打设钢管，铺设钢管上方纵向型钢。先搭设一满足架设4组活动的组合背雷架平台的手跨钢平台。步骤2，活动的组合背雷架平台搭设，将4组活动的组合背雷架平台吊装在纵向型钢上。步骤3，吊机在活动的组合背雷架平台上吊装作业，用型钢将活动的组合背雷架平台和河岸连接。吊机通过型钢行驶上活动的组合背雷架平台上进行作业。步骤4，活动的组合背雷架平台前移。活动的组合背雷架平台作为吊机行走作业的平台，当吊机吊臂及作业半径不满足继续施工要求时，将最前方的一组活动的组合背雷架平台从钢平台上吊起，旋转180度，在钢平台最后端对其放下。吊机通过该最后端的活动的组合背雷架平台继续向后段移动，继续进行后段钢平台的搭设施工，由此完成水道中整个钢平台的搭建。步骤5，线交支架系统安装在搭设好的钢平台纵梁上，根据相梁支架的间距，另外铺设横向背雷架廓形钢作为线交支架的支撑体系，在横向背雷架廓形钢上搭设满长孔线交支架，而后采用现有技术进行后续施工。步骤6，将梁底模板安装在背雷架上搭设满膛钢管支架完成之后，然后铺装箱梁底模板，模板铺装顺序从中间向四周进行铺设，而后采用现有技术进行后续施工。除了本持笔提及的方式外，背雷横架的数量可根据实际需要进行选择，活动的组合背雷架平台的大小和数量也可根据实际需要进行选择。这些变换方式均在本发明的保护范围内。